家好，我是 Joyce 郑欣宜，首先在这里祝你虎年虎虎生威，身体健康，笑口常开。在上年呢，其实对我来说都算是一个很开心很丰盛的一年，很精彩的一年。但是呢，现在虎年呢，我都 keep 住想继续敞开我的心去学多些东西，去进步自己，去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件事呢，就是要工作愉快。那我很想有一件事呢，当然有很多其他东西，但是其中一件事我很想做到的呢，就是我去年开始学弹琴，在我34岁的时候真的开始学弹琴。那我很希望在今年虎年呢，我可以练到一首真的自弹自唱的歌，跟住找一个舞台表演给大家看。在我的音乐上呢，其实今年我想，同埋其实已经 plan 了有很多突破盲场的一些新教作的。咁譬如会同一啲我好想合作嘅人一齐合作啦，或者係努力啲去寫歌，因为其实我曾经都有寫过几首歌嘅，咁但係就擺低咗好耐，亦都可能啱啱喺过去呢一张 Joyce to the World 呢一张碟入邊，係因为啱啱加盟Media Asia Music 啦，咁就未夠膽去提出不如我自己寫歌啦。但是今次呢，我就会拉埋一些朋友一起写咯，所以都很期待会擦出什么火花呢。还有也都刚刚收到一首歌，是我欣赏了很久的一个人写给我的，而我觉得很适合我，所以大家留意一下啦，虎年郑欣宜的音乐。在这里再次祝大家虎年恭喜发财。